王爷，您喜欢什么样的女子啊？我可以变成您喜欢的样子来报答您。从此客气，你不许再靠近少林阁一步。放开我！沈姑娘，您就先回去吧。我家沈可以，别人不可以的事情我都可以。这么多人啊！王爷，你屁股扭起来！王爷，我还不能住你家吗？沈可以。一管家，王爷刚才说可以。你平时在家都这么吃饭吗？